正式推出了65寸、50寸的4K、2K 电视，法人表示呢，希望可以带动群创在内的供应链获利攀升。业界是看好奇美新产品的销售将会比日系大厂便宜一半以上，再加上供应链在地的优势，不只可以带动整体获利往上攀升，而且也将会带动市场新一波的换机潮。